告诉我们说没有邀请政治人物，偏偏有些政治人物是有名牌可以进去的。那立法委员林维洲一路帮杨县长，请问那为什么被拒之门外？是吗？我不知道我们县党部是在怎么办事情呢？对不对？早上媒体有没有被戏弄？有嘛？对不对？一点一改再改嘛。好，那各位亲戚朋友，现在告诉我们说没有邀请政治人物，偏偏有些政治人物是有名牌可以进去的。那立法委员林维洲一路帮杨县长，请问那为什么被拒之门外？我们在座的每一位能够跟我们的韩国瑜市长也就是我们总统候选人，我在这边呼吁的是，国民党要真正的团结，主持今天的座谈会。那先到的朋友呢，我们都非常的欢迎大家可以莅临在现场。不然他们完成报到手续之后呢，欢迎我们所有的。他们是说没有邀政治人物，但是我看到明明就是有政治人物受邀进去。有看到谁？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大家可以看，我没有在乱，你不要在那边报告你老板说我在乱。所以之前是有跟他们说好要进去吗？我们连被通知都是从媒体这边知道的。是觉得韩办现在不尊重吗？我不知道这是谁办的，请问这是韩办办的吗？是吗？所以你觉得问题是韩办还是新竹县党部？因为早上呢，县党部通知委员这边说临时更改地点，因此呢，我们跟部分的媒体就在这个卓园那边等韩市长来，但是后来觉得奇怪，为什么只看到台市的车，然后呢又回转？因为我们觉得太奇怪了。后来呢，媒体呢也知道原来改了地点了。在这一点上面，我不知道承办单位是想要防范什么？是觉得国民党票太多吗？林维洲立委声嘶力竭，常常喊的是韩国瑜重返执政，拨乱反正，但是今天做的是怎么样子的做法呢？我们很担忧，非常非常担忧。希望各位媒体能够有明智的眼光，能够协助韩国瑜，协助我们中华民国拨乱反正。谢谢，我气太大了，抱歉。太棒了。